先來看一組驚人的數據，預測市場平台 Polymarket 和 Kalshi 僅在2025年11月就處理了超過100億美元的交易量。作為對比，合法的體育博彩收入從2017年的2.48億美元飆升到了2024年的137億美元。為什麼一個在科技大廠工作、年薪100萬的年輕人，要把辛辛苦苦攢下的10萬美金全部扔進那些極其高風險的加密貨幣或者預測市場裡？你以為他會告訴你我想一夜暴富嗎？不，更有可能這是源於一個正在發生的殘酷的社會真相。對於這一代人來說，傳統的奮鬥路徑已經死了。這不僅僅是關於錢，這是一種集體性的財務平庸牢籠。今天我們要拆解一份名為《財務平庸的牢籠》的深度報告。他提出了一個極為大膽的預判：長期墮落 （long degeneracy） 將是未來1個世紀的主流社會經濟主題，即人們不再追求穩健積累，而是絕望地通過高賠率賭博 （degenerate gambling） 來尋求階層躍遷。為什麼越是受過良好教育的人，越開始像賭徒一樣思考？為什麼這不僅不是愚蠢，反而是唯一的理性選擇？大家好，歡迎來到我的頻道。首先，在開始這篇文章的解讀之前，需要聲明的是，我並不是完全贊同作者的觀點。這篇文章最大的問題是構建了一個極端的選擇，要麼賭博暴富，要麼平庸一生。實際生活中肯定存在通過技能提升、副業、穩健投資、改善生活的中間地帶。作者為了強化論點，卻刻意抹殺了這些中間路徑。但是這仍然不能掩蓋這篇文章的獨特觀察。讓我們開始吧。過去幾十年，社會有一份隱形的契約，只要你按時打卡、努力工作、保持忠誠，系統就會獎勵你，比如穩定的退休金，那套在你睡覺時自動增值的房子。只要你信任系統，系統就會回報你。但現在，這份契約被單方面撕毀了，公司的經營短期化，能存活20年的公司並不多，更不要說你的崗位了。一旦失去現在的工作，再次就業非常困難。以前的工作經驗很可能用處不大，工資的增長速度低於消費的增長速度，個人債務正在變多。雖然資產的價格，比如股票、黃金、房地產也在上漲，但只是讓那些擁有資產的人受益，對於沒有這些資產的窮人，只是變得更貧窮。數據表明，嬰兒潮一代 Boomers 在人口中占比 20%， 卻掌握了大約 50% 的國家財富，而千禧一代雖然人口比例相同，卻只掌握了約 10%。 現在的年輕人並沒有餓死，現代社會很好地解決了馬斯洛需求金字塔的最底層，食物很便宜，餓不死人，但這就構成了所謂的馬斯洛陷阱 The Maslow Trap。 當你的生存無憂，卻發現通往更高層級，比如自我實現、社會地位、階層躍遷的大門被焊死時，人是會崩潰的。這就像把你關在一個金色的籠子裡，告訴你只要在這個滾輪上跑30年，也許能換來別人出生就擁有的自由。這是一種隱形的囚禁狀態。雖然生存無憂，但通往財富自由和更高階層的路徑被切斷。人們被困在餓不死但也富不了的狀態中。如果僅僅是沒錢，也許還能忍受。但現在的年輕人面臨着2個前所未有的壓力源，正在把他們的理智碾碎。第一個壓力源叫 AI， 這就好比你正在跑馬拉松，突然發現終點線在不斷地往回縮。3年前 AI 取代白領還是個思想實驗，現在它已經成了企業的規劃假設。 ChatGPT 寫文案， Claude 寫代碼，效率都在超越初級員工。每個人都在問，我的工作還能保住多久？當耐心積累20年經驗，可能變成20年後你的職業都不存在了，誰還會選擇耐心？第二個壓力源叫算法維持的焦慮。過去的幾代人，你只會羨慕你的鄰居或者同事，現在算法會精準地把全球最令人羨慕的生活推送到你面前。一個25歲的年輕人賺了200萬，住在巴厘島，每天只工作4小時。社交媒體創造了一個無限參照系，無論你多努力，算法總能找到比你收入高、賺錢容易、生活優渥的人群，塞進你的眼球裡，讓你永遠覺得我還不夠。結果就是，
越來越多的人失去了耐心，不再相信長期投入，不再幻想長期的勞動積累會通往圓滿的人生。社會也不獎勵耐心，為什麼要苦苦奮鬥20年，去爭取10年後可能根本不存在的晉升機會？我要的是一條快速的道路，擺脫日常生活的困境，而且越快越好。在這種前有 AI 截斷去路，後有階層固化追兵的絕境下，年輕人的風險偏好發生了根本性逆轉。經濟學裡有個概念叫損失下的突效用 （Convex utility in losses）。打個比方，如果你已經輸了很多錢，這時候如果讓你在確定的溫水煮青蛙和極小概率翻盤、大概率歸零之間選，絕大多數人會選擇後者。這就是我們在文章開頭看到的驚人的數據的由來。這根本不是在賭博，而是在購買掌控感 （agency）。在傳統職場，你的升職取決於老闆的心情、行業的周期，甚至運氣。但在加密貨幣市場，在預測大選結果時，雖然大家都知道莊家優勢存在，雖然大家都知道勝率很低，但至少那個下注的決定是你自己做的。對於許多被囚禁在平庸中的人來說，哪怕是一個虛構的勝算，也比確定的死局要迷人得多。如果你的基準線是永遠在水裡踩水，那麼哪怕只有5%的逃生機會，也比100%的原地踏步要符合數學邏輯。那麼，看清了這個名為長期墮落的趨勢後，我們該怎麼辦？這篇報告給出的不是道德審判，而是一個極其冷酷的投資建議。如果你不能阻止這場賭局，那就成為賭場的一部分。既然整整一代人都在通過高風險金融產品尋求出路，那麼長期來看，你要做多任何服務於這種需求的東西。第一，做多基礎設施、交易所、借貸平台、博彩運營商，如 DraftKings、Coinbase。無論用戶輸贏，平台永遠在抽水。第二，做多造夢產業，那些教人逃離朝九晚五的課程、創業導師，甚至是一個承諾能讓你翻身的社區。因為對於希望的渴求是剛需。最後，我想用那個把10萬美金扔進高風險市場的科技男的故事作為結束。我們不需要讚美這種行為，但我們必須理解這種絕望。正如報告作者所說，這是一場關於你人生的賭注。你可以站在道德高地上批判，也可以看清趨勢並從中獲利。但如果你不得不下場參與這場賭博，請務必記住，這不是遊戲。感謝收聽。我們下期再見。